下面要看到的是澳大利亚队的搭档梅沙吴和拉切尔巴格。他们的这个动作是301反身跳水。这位就是美丽沙吴，第一枚世锦赛的奖牌来自于2007年。差一点啊，应该说，这一对其实两个人都各自在国际赛场上有一些建树了，但是搭档的时间并不是太长。那美丽沙吴呢，她现在因为上大学的关系是在悉尼，他的这个平时的训练也是在悉尼完成的。而拉切尔巴格就是现在走在前面的这一位，在参加了2012年的伦敦奥运会之后，也是离开了原来的指导教练同辉，回到了3号以及5个同步分。来看一下澳大利亚选手拉切尔巴格和美丽沙吴。这一个动作向后跳水，两个人都过了一点啊，这个动作可惜了一些。其实我们再看女孩，她并不会像男孩一样有这么大难度的动作，往往是求稳为主。多数的搭档会选择比较容易失误的二三组，也就是现在我们看到的向后和在第一轮我们经常看到的反身动作，把这两个组别呢放在规定动作里面，作为满足规则要求的这个稳定性还是困扰他的一个非常大的问题。跳得好的时候能有一套非常完美的动作，但是这种情况经常会出现。两位是来自澳大利亚的选手梅丽莎吴跟拉切尔巴格。梅丽莎吴在入水的时候，身体的线条基本上还是保持垂直的，而她的搭档呢，则是过了很多，双腿没有夹紧。其实3.80。看一下澳大利亚选手拉切尔巴格跟美丽莎吴，这个动作407爆气，向内翻成3.5周，同样也是关键的一跳。目前排在前三位的仍然是来自马来西亚、加拿大和英国队的选手。在上一轮结束之后，澳大利亚队员是排在第4。现在英国队员的得分是328.56，加拿大队员的得分是335.25，他们要起码超过335.25才能获得一枚奖牌。不错，不错啊，这个动作。因为刚才在这一套上，加拿大队员跟他们完成了不相同的动作，
而加拿大队呢略微出现了一些失误啊，这时候看看澳大利亚队有没有机会赶上来。再重复一下，加拿大队是335.25，看看他们的分数，还是差一点，331.44。